Hello，张豆豆。Hello，我们来给大家送祝福吧。好的，今年新年第一天是吧？要给大家送祝福喽。嗯。祝各位小朋友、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，新年快乐！谢谢豆豆。我们开始吧。嗯，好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豆豆妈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豆豆。在今天这个合家团圆的日子里，我们想为大家送上祝福，感谢大家对我们一直以来的就是支持和帮助，对不对？好的，我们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大吉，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美财，九九同心，十全十美。祝大家大展宏图，对，在新的一年里大展宏图，事事顺遂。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。